这2天有点忙，我和我老婆呢，把我们家的小院又整理了一下。这不吧，打了打水泥地，把洗衣机呢从洗澡间里边搬出来，啊，因为呢天气暖和了，越来越热了，越来越暖和了，准备呢就是说那个在洗澡间里边洗澡。人家那里边一个大洗衣机，是吧？怎么弄啊？弄也因为一家人洗澡也洗不开。是吧？你给孩子洗澡呢，我老婆还得去照顾孩子，这里边这样转个身都转不开，是吧，老婆？所以说呢，那个用水泥打了一下，把准备呢把洗衣机搬出来，昨天忙活了一天，是吧，老婆？忙活一天，大家看这水泥地，就经过这一晚上，差不多快干了吧，老婆？干了，还有一点不行。这个地方还不行，这个地方还不行，那个地方泼点水，这个地方得别泼回来，知道吧？好吧？上回买点，我抽点水好不好，老婆？好。这个地方还不干，这个地方应该没事了，我想。我用锅上水了啊。哟，还是不太干，还是不太干。哎呦，轻轻的泼一泼，是吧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秀秀。今天我老婆说，她说整点水来把这个打好的地方浇一下水。好的，我老婆辛苦了。辛苦。慢点，慢点。一点就行了，老婆。欢迎大白媳妇。好。好了吧？好了，媳妇。好了，我浇老玩去。浇大玩去，泼一泼水。干了这个。干了吗？看朋友们这个地方浇点水啊，为啥浇点水？浇点水它保护它的那个地势的问题，我也不太懂。我既然有些都浇水，我也浇点水吧。浇点水结实。泼点水结实。慢点，老婆，慢点。不用泼那些媳妇，泼一层就够。这一升水，它够用的了。哎呀，忙坏了，昨天是不，老婆？我老婆，我们2个人忙坏了。浇点水吧。这个地方我们去洗澡间的地方，去厕所里面的地方，你看我老婆都打好。我老婆给我帮忙弄过来，我得用个铲子弄。用泥磨的，那个叫咱们这边叫泥磨的是吧，媳妇？好了，老婆，你看。好了，剪好了。你看我老婆这一会干了这么多的活。好了，哥哥姐姐们，今天秀秀教我们打好的这个地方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喜欢我们一家人，给我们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下方留言评论哦。